的时候，你不能去毁坏人家的啊，你因为一个民族压迫嘛，你不能去毁坏人家历史。他说自历史毁，民之遗绪，满洲之惠德，后世不闻。那你历史也毁掉了以后，这个真伪是非就不清楚了，好的东西和坏的东西你分不清了，你没有了，你历史的借鉴就没有了。所以他说斯非以俄五国之发愤自立，且惨绝其犹孽哉。他说你要把语言风俗和历史这三个东西你给消灭了，你就从根上消灭了这个民族。他这人也还在，但是他没有民族，没有民族就没有自己的魂，没有自己的特点。然后他就和历史上其他的一些国家民族他混在一起，他搞不清楚自己是怎么回事了啊。他这个张太炎在语言文字学上他特别讲到语言文字学它是一个民族的根啊，我们将来老师们还会讲到这个。所以我们知道你不读典籍，你不能还原典籍，你不能还原典籍，你随便拿一个东西来，你就用你现在的，甚至于拿西方的道理去附会你现在你的典籍，最后你会出问题的，就是你完全不了解自己的祖先到底是什么意思，你不知道一些遗产它的精华在什么地方，哪些我们能用，哪些我们不能用啊，你会对这些问题你会产生一些疑惑啊。我下面还会讲到一些例子，就是说我们学了古汉语不是就语言谈语言，是吧，叫不要把古汉语学死了，你不会学好，你也不会感兴趣，你会觉得很枯燥啊。学习古代汉语最终的目的是要得到我们古代的人的一些精华思想啊，我下面还会举例子。好，下面我再来讲学习古代汉语它有提高语言修养的问题。我们知道语言是有民族性的，我们今天所得到的一些东西都是说语言有普遍性，也就是说英国人说的英国话和中国人说的中国话都有共同地方，那是不假。从思维来讲，人的思维它有统一的东西，但是语言是有自己的民族形式的，它必须在自己的民族形式里面找到它的共同点。如果没有共同，我们就没有翻译了，是吧，没有翻译了。那么但是呢，你为什么要翻译啊，就是因为语言本身它的形式是有民族性的，你不承认这个东西你不可能真正的，你说我这个东西强加给你，你把英文强加给我们没有啊。张太炎曾经举个例子，他说中国的唐诗啊，你就去翻译，你怎么翻译你也翻译不好，那味道没了，是吧，讲过这个。好，张太炎在道汉语言的札记里头说，他说凡在心在物之学，体自周原，无见方国。也就是说人的思维，人去想是一种认知的规律，思维的规律，体自方言，就是说体自周原，就是他是那个没有棱角的，彼此可以相合。无见方国就是你哪一个国家的人，你哪一个地区的人，他想事都有一个共同的东西，这个是不假。但是他读言文历史体字方，他说言文和历史它外面是有棱有角的，你自以己国为典型而不能取之于外，你自己讲自己的语言你不能取之于外。那好，我们学古汉语，如果我们把英语和那个外国语言里面那些框架都拿来研究古汉语，那个我们是不行，因为它什么叫有棱有角，它方国的意思是它彼此它不兼容的，那个圆的东西它互相可以兼容啊，这个用我们今天的话就是兼容啊，这个语言这个东西它不一样，它是不能兼容的。他说中国之小学及历史，此二者中国独有之学，非共同之学，你在外国你学不到的，你想去套完了以后叫靴足十里，你穿那个小鞋，你把那个脚给切了，你才能穿进去，它不合适。所以我们学古汉语，学现代汉语，一定要有自己的一套办法，自己一套规律，自己的一套学问啊。所以你学汉语和学英语，你肯定是有共同地方。你想，主语、谓语都用的是同一样的系统，但是它差别很大的，是吧？差别很大。我们知道，一个人的母语，他可以用自己的语感去辨别你说的对不对。当你到外国，我们很多的学生啊，比如跟我们念过书的一些学生，他们到国外去攻博士，到现在到20多年在外头，回来他们自己还说外国人说话他能不能
我们不是说都不能够，很多东西他不可以，他没有办法去判断。为什么自己的母语、自己的民族的东西是吧？自己的民族的东西，它是产生在你的语感里头啊。所以你只有你去学了自己的这些文语言，你才能提高语言修养。好，我现在引用启功先生一段话，他说：“文言文是20世纪前半期对古代的汉语的称谓，20世纪前半期对古代汉语的称谓。那时初行白话文，翻过来称它的对立面为文言文，因为有了白话文呢，就把它的对立面，也就是古代的历史上的一些东西啊，写的点叫文言文。近30多年来，惯用古代、现代来分汉语的历史阶段。”于是有古代汉语、现代汉语之称。好，起先说得很清楚，文言对着白话说，古代汉语对着现代汉语说，他当然明白多了。但我这里还沿用文言文这一旧称，又是为什么呢？因为古代汉语的范畴比较容易画，你古代汉语说哪些是古代汉语，很容易就画出来。但是现代汉语则不然，它里边掺入了许多欧化的习惯，吸收外来的词汇以及语法，丰富自己表达的能力是无可否定的，是吧？语言之间它总是有交流、有吸收的。这个体现在另外的文章里面，他曾经讲过，说我们现在的汉语不完全都是汉族的语言，我们已经融汇了很多很多民族的语言了。啊，那么他说，在古汉语里头也不知道吸收过多少外来东西。他下面一句话很重要，他说但。古代吸收的肯定没有现在那么多那么快，况且消化的时间已经很长，凡不适当的也已随之淘汰了，而今天的新吸收情况不同。好，我说一说这句话的意思，这是几先生很深刻的体会。那我们知道一种语言它有它自己的主体，它的语法、它的词汇、它的语音都有它的主体，那么在语言发展过程就会交流，是吧？我跟你咱们就说方言嘛，你广东人你要到湖南去，你要跟广东湖南两个临界啊，你哪能不说话呢，是吧？你来上课你学了普通话，但是你的方言你还在你的脑子里有，是吧？你互相交流，所以互相都会有影响，我们叫做语言的接触，一接触它互相之间就有影响，这是会的。那么你也可以吸收，但是任何一种语言吸收到一定的程度，他就都会把符合自己的东西他就留下了，不符合自己的东西他就淘汰了，这个过程相当的长。我们今天有很多的词汇他就正在经历这个过程，有些他可能就留下了，有些他可能就留不下。留不下是因为那普通话里已经有了一个词了，大家都说好了，你有一个词你非得要把方言挤进来，他挤进来以后他没有新的色彩，没有新的意义，那就是重复，重复了以后大家就去选择哪个好我就用哪个，这样就慢慢的排除了。所以经过很长一段时间，文言文变得比较纯洁啊。我们说它变得比较纯洁是它也吸收了很多东西，但是真正的吸收它就变为自己的东西了，融到自己的系统里头，不符合的它就排除，排除也没有人说我开除你，也没人给你打分说这个词30分那个词70分，没有。但是大家不说了，就社会的通行就是对语言选择了一个最好方式，然后慢慢的我们现在语言就会变得比较纯洁。但现在汉语不同，现在汉语里面有各种欧化的语法，那句子一长，你可以看，你要去看一个新闻，有时候第一行你看到第五行这句话还没说完呢，你要念啊。还有人写的诗，那个诗是以语短句子，但是有时候一句诗它好长好长好长，100-200个字，你从第一句你念到最后了，你一口气儿没倒过来呢，啊，这是什么？就吸收那个国外那些包韵句啊，什么这些东西，是吧？就它还没有经过淘汰。所以我们读文言文，是吧？读文言文，像你在语感上给你增加一些纯中国化的东西，啊，纯中国化的东西，你自己反过来，是吧？所以一般来说，文言文比较好的人，读书读的比较多的人，他文章会写的比较精炼。你相反的，你学那些现代新闻哈，现代的新闻呐，现代的那些比较时髦的翻译小说啊什么，你看多了以后，你的语言会中外中不中西不西。所以一个语言修养啊，语言的修养，它是要在读一点文言文，对语言修养有好处，很有好处。
这个你们可以看看，大家你们自己去看，有一些作者他有文言文修养的和没有文言文修养的，你看他的文章你会有感觉，到一定的时候你会有感觉，所以你会提高自己的修养啊。好，下面我要讲学习文言是母语教育的重要环节，就是我们学习文言不是为了只是为了学习文言，是为了学好现代汉语。学文言是为了学习现代汉语，我要讲讲这个道理啊。这个大家都觉得我们学文言干嘛，一般的人书写文章书都说这么一句话，说我学文言就是为了读古代典籍，这个话是片面的，不对的，不是说不对的，就是不全面的。我们知道学文言就是学现代汉语，你不没有文言基础，你现代汉语是肯定学不好的啊。好，我来举几个例子。这个先秦书面语它发展，它每一个阶段都考出仿古，所以到每一个时代这个口语都在发展，这个书面语都不变。好，我现在问大家，书面语对口语的影响和口语对书面影响，谁对谁的影响的力度更大？你们觉得是口语影响书面语的力度大，还是书面语影响口语的力度大？口语影响书面语的力度大，是吗？好，我跟大家有不同的看法，这个下来咱们可以讨论。我认为任何时候书面语吸收了口语进行了它的制作以后，是永远书面语的力度是比口语的导致影响大。为什么？我说这个道理。第一，所有的书面语都是上层文化，上层文化就是统治文化，上层文化它有各种各样的机会可以去影响下面，下面有很多东西你上不来。这个大家看钟景文先生的民俗学，他特别讲这个问题。因为民俗啊很好，很生动，很什么，你上不来，你上来以后，你们首先一个，我们知道口语的传播的范围是非常小的，只有书面语能超越时间空间，这是一个。第二，书面语写成的东西它可以通过政治力量，通过经济力量它往下传播，而口语它只在这个小范围内去做，只有文学能够对它有所传播。所以实际上书面语对口语的影响比口语进入书面语，你看我们方言词有多少，有几个能进到咱们标准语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在口语里头大量的词汇是跟书面语是一致的，是吧？有很多的书面语词只要它有了书写形式，它的传播机会就会大。所以任何时候上层文化对底层文化的影响，一定是它的强度要大于底层文化对上层文化的影响啊。这个话大家说你是不是历史唯物主义啊？啊，是历史唯物主义，历史的事实就是这样啊。文化的传播有强度的问题。好，那么我们说那么多的口语，各个口语他都要，所有说口语的人都要去用文言去看东西，要文言去写东西，他就必然会把文言文的很多的词汇他就带到这里头来。所以文言文进入口语不需要从先秦一个字一个字的往下走，他每一个时代横向都影响他，每一个时代横向都影响他，他是很直接的，他影响是很直接的。所以文言词汇就自觉或者不自觉地带进了历代的口语啊，那么也就带到了一些我白话的书面语里头。一种纵的来，从先秦到两汉，从两汉到魏晋，一代一代的这么往下传，传到今天，它当然它必然它是带着下来了。还有一个我说的它是横向的，每一个时代它的口它的文言它的书面语都是文言，每一个时代他的口语跟文言都有个距离，那么所有的学口语的人他一旦他去接触书面语，他就把书面语都吸收进去啊。但是口语的词汇进入标准语是相当难的啊，相当困难的，因为他这个没有这个书面形式，有很多东西他没有书面形式。所以今天我们现在有时候还在造一些字，比如我北方人说我把这个东西一下子给带手带着给它弄倒了，叫周，就把它周倒了，有没有这个话？河北人说我就把它周一跟斗，
那个舟字没有，我们现在古代没有这字。好，咱们现在就造一个字，提手边一个舟，啊，提手边一个舟。好，造了一个字，这时候叫是方言字、口语字。那这个舟字有了书写形式以后，它才能够进入我们的书面语。书面语流传的非常的广，是吧？尤其随着民众的文化水平的提高，书面语它超越时间空间啊，所以它就进了上层的书面语。但口语要进入这方面应该是相当难，所以方言的分歧是吧，方言分歧永远是存在的，它不可能统一。好，现在我们看看文言词汇怎么进入汉语言的书面语啊。我们文言的很多单音词它有很多意义，在现代汉语里头它已经不用了，可是你还能找着它。我举一些例子来给大家看。想，大家看想哈，就后来我下面附的简化字，想在古汉语里面有两个意思，一个意思是声音响亮的响，声音叫做响，当动词讲，也可以当这个事情响了，这个字古汉语里都有，今天咱们这个响字还有啊。比如说哎，你说话声音响一点，或者说你把这个扩音器调的声音响一点，这个词咱们都有。但是响有另外一个意思，在现代汉语里已经不说了，就是响当回声讲啊，响是回声，回声是我在山这边说话，那边的声音给你碰回来一个声音。大家有这个有那个经历吧，如果你家在山区，或者你到过山区的地方去游览，你就会有，你怎么一喊哈一喊，那边就给你回声，响这个回声。现在响字单独当回声讲没有，我们都说哎，这个地方有回声有回音，你到那个天坛有那个回音壁，你这么一拍手，你转一圈碰碰碰它回来能听见啊。但现在还有这个字单独不用了，但是这个响字当回声讲，我们可以看过清论，大家读过过清论，是天下云集而响应啊，迎凉而影从。你看响应是像回声一样的应答，我这样一说你们就哈好就回来了。什么叫影从啊？我们知道人永远跟着自己的只有一个东西，就是影子啊，所以影响才成了个双音词，是吧？影是视觉上永远跟着你的东西，响是听觉上，只要你发出来它一定给你回答啊。当然得山上，你在这屋子里头不行，所以这时候就已经有响应，这是古代的意思。好，你看书经大羽毛说为影响，会敌机从逆纵逆凶，为影响，为影响，这个影和响，这已经是影就是影子，响就是响动静。荀子的复国说三代者从乎上则下应之如影响，这个景字读影啊，景字读影。那么到后来你们读到古今字的时候，老师会教给你们。你看影和响老在一起，就是因为它一个跟着一个，这个意思没有。但是我们看现代汉语里头，影响这个词儿咱们有，响应这个词咱们有，是吧？这都是用的是古汉语的意思啊，它不是现代汉语的意思啊。你如果你没有古汉语的知识，你是个影响怎么来？你连想都不会想，你那个脑子不会过你的脑子啊。好，我再举个例子，这个词饱，今天咱们饱当什么讲？饱就是吃饱了哈，吃饱了就是肚子不饿，吃饱了啊。你看它从食嘛，文言文里头饱，它从食，它的本意就是国服，吃饱了引申为充足，是吧？但是充足这个意思古代汉语就现代汉语不专门用了，不专门用了。比如我说你这个你这件事情你准备的很充足，你不说你准备的很饱，你不这么说了。但是在白话文里头还有饱学之事，这个饱就是充足啊，你学的很饱满，饱满充足，饱经忧患，这个饱还是大量的充足的这个意思。我们看大，最普通的一个词，大的大小的大，现代汉语现在和古汉语一样都可以当大，大就是小的反面。但是大字当竭力讲，当用力气讲，这现代汉语不单用。
如果我们说叫一个人说，哎，你使点劲儿，咱们说你使点劲儿，是不是？你很用点，你帮你好好帮我，你们说，哎，你大一点儿，你不这么说，你说大一点儿，他以为你叫他往高里长呢，啊，他没有这个意思。但是你看现在还有人大动干戈，大展大忙，小题大做，大谈特谈，这些大字都是古言古代的意思。你单独拿出来这个字，这个词，这个大字能有那个意思吗？它没有。还有程度深，大字可以当程度深讲，这也是古汉语的意思。所以有大红大紫、大喜过望，这些大都不是大小的大。这意思怎么来的？从古汉语来的。现代汉语里头单用它是不会有这个意思的，啊，不会有这个意思的。所以你就看你在你的现代汉语里词汇里头，你随处找到的东西都是古汉语。你说这古汉语跟现代汉语没有了，古汉语没有了，那绝对不是，啊，绝对不是。好，还有古当。大部分、大概、大都怎么样、大略怎么样、大致怎么样、大体怎么样，这个大都是多一部分，这个一个东西给它切分以后多一部分叫做大，小一部分，这个意思现在汉语你不，因为现在汉语里头已经出现了比较式，一个东西是比较，说这个东西比较大，它一定前面要加副词的，直接说大就是多部分，就是多，这个意思是古汉语的意思，但是它这些词都凝固了，你就在很多的双音词里面你会找到古代的意思。远和近，这都是很咱们常常用的词，你不想你不会想到古代说的远和近，它既可以说时间又可以说空间，是吧？你空间你说远和近可以说，你时间你说远和近都可以，但是到了现代汉语单独用远和近只能说空间了，你不能说时间了。所以远和近他在说时间上不能直接做谓语，哎，我今天远一点来，不会，你不会这么说，你要说我今天晚一点来，是吧？那个时间它有另外一套系统出现了，不单用了。但是我们看一道的构词法里头，近代、近来、近期、迫近、远古、久远、长远，这表示空间的，它反而变成了，是吧？它这个这些双音词都变成双音词了。但空间呢你还没有，它还没有凝固成词，还是词组。比如说这条路很近，你看这条路很近，说空间的时候它可以直接做谓语，但是说时间它不能直接做谓语了，啊，这说明什么呢？说明古代那个意思它没有在语法上它不单用了，进到构词法里去了。所以学习双音词的时候，你去分析一个双音词为什么这么造这个词的时候，你如果没有古汉语的基础，你这现代汉语的词汇学你根本就要学不了的，是吧？你闹不清楚它怎么回事儿，除非你马马虎虎，是吧？你把这个里头内容都收掉，词汇学你不能没有意义，光讲形式啊。好，我们讲一个最简单的问题，天。天是天空，是吧？它画的东西就是一个正面的人，上头这个脑袋啊，所以天呢是颠呢，人的头顶跟上头这个空间上的天，它是一个意思。好，但是进了构词法，它很多天有很多引申义，在古代都有。你看，天是人的顶额，啊，高处像天庭、天灵盖、天窗、天车、天棚，都是顶。这个天当顶讲，天当自然讲，天敌、天险、天堑、天赖、天火，都是没有人去发动，它自然产生的东西。这大家老是觉得天人合一迷信，还说天人怎么合一，还有一个上天爷，还有老天爷什么的，觉得他是迷信。不是，那个天人合一是人和自然的协和啊，这个天就是自然，自然这个意思，天当自然讲的意思，你单独拿出来，你说这件事很自然，你说这个事儿很天呐，是吧？你肯定不会这么说。但是天当自然讲组成了多少双音词，什么叫天敌啊？天敌肯定不是抗日战争的日本人，是吧？他是不是人为的？他是属于天敌，就是所产生的你的敌对面。什么叫天火呀？没人给你放火，他就自己着了啊。这个森林里面，它会由于摩擦，会有什么？它会产生天火。天险是什么？天险它自然形成的，所以天本身就有自然的意思。你在双音词里面，你可以看到很多啊。天有本性的意思。这也是自然的意思引申来的，
人的本性，所以天赋、天性、天分，说这个人有天分。天分你不要以为这些东西都是，一般人会说这些东西都是迷信是吧？你还有天呢，还有天老爷，你还相信天呢，你还相信上帝呢？这中国古代的天不是上帝，是自然界。啊，是自然界。我这今年在硕士班上，我要开那个中庸课，但那个中庸也是大家不理解，说那个中庸就是折中主义，就什么，那个都是你都没有弄明白嘛。你把古代人的意思是个什么意思，你闹清楚，啊。所以像这些意思本身，那是中国的天人合一，它本身是讲自然和环境，人的人文世界和自然环境之间的和谐的，是吧？所以你不理解了，你会觉得，哎，这个中国人怎么还迷信呢？现在怎么还宣传迷信呢？啊，所以你一定要懂得。还有一个词苦，这今天咱们讲苦就是辛苦、痛苦、味道苦，这都有，是吧？但古汉语里面这个苦字可以当狠讲。我们看那个苦当狠讲，《世说新语》说王大将军使下杨朗苦谏不从，苦谏就是拼命的、狠命的去给他提意见，他不听。这个苦谏不是说他味道苦，也不是说他很辛苦、很痛苦，这个苦字直接就是当一个程度副词狠讲。大家读过青草分的《皮女》，还记得这首诗吧？谁还记得他这首诗？蓬门未试倚罗香，记得吗？你托娘良媒亦自伤，谁爱风流高格调，共怜时事减梳妆，敢将十指夸针巧，不把双眉斗画长。最后两句话大家就一定记得了。苦恨年年压金线，为他人做嫁衣裳，是吧？什么叫苦恨年年压金线啊？苦是恨，恨是遗憾，这恨不是仇恨，苦恨是我十分的遗憾，我年年用我的指头细细的在那做那个针线活，但是我给人家做的嫁妆。你看这个苦字是当这意思，那现在汉语里面这个苦字你单独用的时候你已经没有这个意思了，就是当狠讲。但是你说苦学、苦练、苦劝、苦撑、苦苦哀求，这个苦还是狠的意思，甚程度很高。你用现代汉语，你是把这个现代汉语东西当成一个笼统的词儿去用，你没有一个一个字去看它的意思。当你一个一个字去分析这个词的时候，你会发现大量的东西都是古汉语的东西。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感受到一个问题，就是文言词汇它的构词能量，就它能够构造一个很成熟的词能量要高于现代汉语啊。你可能说那才叫奇怪呢，我们根本不是，我们平常说话的时候没有人多少人说古汉语好。我告诉大家，我们来比较一下丢和失。丢是个口语，失是个文言词。现在咱们我说我丢了东西了，口那个方言里头还有啊，就是我们说普通话说我丢了一东西，我不说我今天失了一个东西，我不会这么说啊。所以单独来用的时候我一定说丢了，不说失，是吧？在口语上。好，竖和纵，竖的和横的，我们经常口语里会说竖的什么样，横的什么样，但我们不说纵，是吧？黑和暗，我们说黑不说暗，单独用的时候是我们说站不说立，我们说好不说家，我们说瞎不说盲。但是我们看看构词，好，好，好话，好手，好看。可你看家有多少好的词，他不说好，他说家，渐入佳境，欣赏佳句，成为佳话，一对佳偶，是吧？佳人、佳音、佳味、佳作，这佳是个文言词啊，单独用你都得都用好，你不用佳。瞎，咱们瞎子只能说瞎扯、瞎说、瞎闹、瞎抓，是吧？这是口语，他别人不能造。你看看，如果我们说盲点、盲目、盲从、盲动、盲干，啊，盲目的干，是吧？盲人、盲文、盲字，你看都用盲不用瞎。扫盲、脱盲、夜盲、雪盲、文盲，你看盲字能够这么多的词，瞎子就单独能用，它能够词很少。所以我们知道古汉语里面的一些词组词汇化以后，它都在我们的构词法里头在着呢。你研究，
咱们说站岗，站岗站队，咱们说站，但是立，你看倒立、直立、临立、耸立、杵立、倚立，他都用立，他不用站。立是个古汉语的词，单独我说，我坐着你立着，这个我方言里面会这么说，但一般普通话里说你站着，我坐，我让老人坐下，你站起来，都说站吗？但是一到了构词里面，这个例子的能量比那个站大得多。这就说明你要研究现代汉语词汇学的时候，你没有古汉语的基础，你不懂得古汉语的东西，你找不，你这个你对这个语言的敏锐性你会差得多，你永远不敏锐。好，我们还有呢，你说筷子跟素子是吧，丢子跟狮子是吧，它都是就是古汉语能量会更大。好，我还可以告诉大家，文言虚词和现代汉语虚词是两套系统，这是在现代汉语和古代汉语里面是两套系统，是变化非常大的啊。你说现代汉语和说古代汉语都用不同的虚词，不论是它的连接词，它的连接词，它的介词，它的介词系统什么，它都变化很大。但是呢，我们可以看看文言语法怎么进来。文言虚词它有很多所字，咱们现在还有所知甚少，为生活所迫，有所考虑，无所要求，那所字咱们还用着呢。这种句式不是现代汉语句式，是古汉语的句式，但它凝结成一种俗语，忘乎所语，超乎自然，是吧？它这个文言词汇咱们只要在书面语里面，雅语比较雅致的语言，它 随便就带出来。好，文言虚词变成构词了，像忽而、近而、从而、反而，那个而是个文言虚词，予以、难以、足以、介以，以是个文言虚词，诚然、欣然、当然，安于、基于、精于、便于，其实、其中，至高、至多、至上、至少，应该说而、以、然、与、其、至，都是文言虚词，但它变到双音词里面变成一个语速，你不注意，这就是文言。你要想理解这个东西怎么弄的，解决文言虚词问题，你没有文言文知识，你这些东西你都是知道个大概齐。好，我们还可以看到，咱们学习文言学多了以后，你会有用自然的韵律感啊，自然韵律感，你写东西就是比较流畅。你可以看有些人他有文言修养，他写文章是比较流畅比较紧凑。启功先生有句话啊，这启先生这个不是一个单纯的语言学家，那他对汉语的体会是，这是咱们自己的老师了啊，他对汉语的体会十分深刻。他说韵律是汉语凝结的血小板，你两个词搁在一块儿，他许你这么做不许你这么做，原因是什么？原因他韵律，那你反对他无济于事，你动不动你就陷进去了。所以我们读文言读多了，读诗词读多了以后，我们自己的语言会比较流畅简练流畅，也比较会深入形象啊，这就是用文言，它有利于产生一种自然的韵律感。好，下面我就会讲到，那既然文言有这么多的用处，我们怎么来学习它啊？我想给大家提几点建议，怎么去学习。好，第一件事情，咱们古代学习文言，学习这个文言文啊，有一条就要充分利用汉字。咱们汉字是表意的，所以你充分利用汉字，你才能够得到这个文献它的真实的东西。如果一个字这个字本身写的那儿搁着，它这个字也解释不了，你的词就很难解释。好，第二点就要重视差异，除了重视还要注意沟通啊，我下面会一个一个讲。第三就是你要把语感和语理结合起来。第四就是你要从语言里头去获得思想和形象，你不要空着去念书啊！大家有的很喜欢古典文学是吧，咱们中国的古典文学真的是很非常的美啊，而且非常深刻，但是你怎么能够提高你的阅读能力呢？你要从这个语言里面去看它的思想和形象，你才能落实，把一个东西落实下来。好，我现在把这个东西讲。好，我举个例子讲，用汉语和词汇，汉字和词汇。我们平常讲一个字发，发生的发，
现在简化字的发你看不出来这发字怎么写的了，但是你到了现你拿这个繁体字一看，你这发字就知道了，它这面是从宫，是吧？它其中有宫，那么宫字之外它剩下的那一部分是什么呢？剩下的是波。上头两个脚，下面两只手，这是什么形象啊？是去拿脚蹬着去拔草的形象啊，拿脚拔草，拔草像，所以把一个草呢连脚带手的把它拔上来啊，所以波子是拔开，离开，把它拔开，那个让那个根离开土地，这就是波。所以拨乱反正的拨就是这个字，就是把那个乱的东西，你不对的东西我给你扔了，我不让你长了，从根上给你弄掉。所以发是什么呢？发字从宫，从宫一定是跟射箭有关系，所以发的本意是射箭。好，大家学，我这儿引的都是中学语文的课本，这是你们都学过的，比如漫游翁他说箭其发矢，十中八九，这个是发矢，这是他的本意，就是射箭。从弓啊，从弓，从离开，拿弓把这个箭头一离开了，离开了弓他就出去了，是吧？那个波子是把它拔起来吗？好，我们看生忧患死于安乐，说顺发于权谋之中，这个发啊，这个发，发于是发生兴起，兴起就是从没有到有，是兴起。兴起是什么？那个箭一离开了那个弓以后，它就开始一个里程，这个里程是一种开始的里程，所以它开始的意思。也方发而幽香，这个发是发散，一个箭离开了一个东西它就离开了，离开以后它就向四面去走，所以是发散吗？促之说成游子九岁愧父不在，妾发盆，他自己把那盆，所以发有打开的意思，有开的意思，是吧？离开嘛，他离开了他就有开的意思，这都是引申出来的。三下说朝发白帝暮之江陵，是出发一个路程，我从一开始走，那射箭不就是他必须得离开这宫他就出发了啊。陈涉世家说二十元年十月啊，发举左啊，士庶渔阳九百人，这个发是发配，发的就是让你离开，使你离开。好，我们看所有这些发字都跟这个发这个字有关系，你得找到这个字，它从宫，这边又是从波，这发字它这个基本意思是什么？所有这些意思都跟这基本意思有关系。啊，我们认一个字，能够统帅一串的词，这是古汉语学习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啊。将来下面一些老师们就会给你从文字开始跟你讲词汇，从文字开始，从汉字开始跟你讲词汇，尤其是古文字啊，尤其是古代的历史文字。好，下面我讲第二个意思，就是你还要怎么学，就是你要注意古今汉语是不一样的，你不能附会，但是它要是能沟通的，你光说它不一样你得记，你腾一套，重新记一套东西不用，它是不一样，你要知道它不一样，但是你记忆没有困难，为什么？因为它是沟通的啊，所以不能够光讲差异不讲沟通。好，我们看阙，阙字在现代汉语里面变成个连词了，比如说已经到了春天了，却下了一场雪，春天已经来了它还下雪，却下了一场，它是用转折连词，是吧？好，可是我们看看古汉语里面这阙字当什么讲，这是大家非常熟悉的李商隐的《夜雨寄北》，这一首诗要不知道就古典文学什么都白学了，是吧？这首诗应该知道，是不是啊？啊，君问归期未有期，巴山夜雨涨秋池，何当共剪西窗烛，却话巴山夜雨时。那个却字是转折连词吗？是不是转折连词啊？不是，那个却字是一个实词，却是回过头来，退回来。好，我们叫巴山夜雨，就是李商隐的夜雨寄北，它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手法，就是时间的倒移。它不是说哎呀我现在在这儿我特别想念你，不是，
他是说将来咱们见了面的时候，我会回过头来想到今天的事情。他是把这个时间往后推移，以后再翻过来看现在。他不是直接去说现在，是吧？这是他一个手法。大家听到唐诗那种课，这种东西都有。那这所有这些时间这种道义的手法，就这个确字在起作用，确什么？退回来，确是退却，是吧？所以确化巴山夜雨时，就是这个时间我已经现在是在这儿，但是我已经走到了，我已经急不可待的走到了我们见面的那一天。我会想到当我们见面的时候，我会回过头来再来想我今天在没有见到你的时候我是怎么在想念你。他是把这个时间给推移过来去说，一个非常简单的情景。如果这个确字我们讲不好，这个手法我们得不到了啊，得不到了。所以诗词曲语曲会四首就说确当回和反讲翻回来。我们知道确是退却，退字要确，这个确字的意思，你说哎呀这个确字现在咱们确字是已经虚词了，你怎么还实词？叫实词虚化。好，我们可以看看现在还有没有退回来的意思。有啊，退却的却就是退回来，望而却步，却之不恭，这都是退啊。什么叫却？人家送你一个礼物，推却吗？人家送你一个礼物，你说哎这不行，这人家送你一盒月饼，这不行，这我无功受禄，我不能要你的，给人退回去了，这叫啊，退回去。人家说哎你拿着吧拿着吧，你说哎呀那我却之不恭，我就拿走了，他会拿走了啊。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问题啊，就是它有差异，有沟通。好，我们看古今语法也有沟通。咱们看在古汉语里头，一个名词可以做状语，其一犬作一犬，这是哪个书里的？狼犬作什么意思啊？像狗一样的做，是吧？所以有些人读狼的时候，他老是闹不明白，他说前头是两个不是两个狼吗？二狼之并去，如果怎么出一个狗啊？怎么那狗坐在前头？他就是用汉语的现代汉语的语法去看了古汉语，是吧？那么现代汉语里头前头一个名词，后头一个动词，是个主谓结构。现在变成啊，它现在变成一个整个一个把这个犬作变成了一个状语。还有人是人力而体，人力是像人一样的站着，是吧？好，这个语法现代汉语没有了。现代汉语你只要前头一个名词或者一个动词，一定是主谓结构。可是你看，笔谈，用笔谈，舌战，珠算，囤积，耳闻，目击，宾士，龟裂，还是这个名词做状语，它可以拿来构词，这个形式没消灭。烟消云散，土崩瓦解，鬼哭狼嚎。这个烟消云散不是烟消了云散，是像烟一样消了，像云一样消。鬼哭狼嚎不是真有鬼真有狼，是说那个人哭得像鬼一样，嚎得像狼一样，是吧？这个都是古汉语的形式。好，所以古汉语和白话文应该同步的去积累词汇。那我们说古人秉烛夜游，良友已也。你看秉是拿手抓着，抓你抓着哪？你当然是抓着那个瓣儿上，是不是？所以把柄、画柄、斗柄，是吧？这个斗柄是这三几个三星，玉衡、开阳和瑶光，正好是那个北斗七星那个瓣儿上。咱们说秉公是什么？持有叫秉，秉正、秉笔、机书都是拿着。你看，你学一个古汉语的词，你积累一堆现代汉语的词汇。夜雨减新酒，星吹渐黄粱，渐是掺进去，掺和进去。啊，那你掺和进去怎么掺和？你像离间，挑拨离间，就是人家两人好好的，你夹人家中间，你去挑拨人家。间谍是什么？就好多都是好人，你一个坏人夹在人家中间，是吧？你看那个夜雨减新酒，新吹渐黄粱的渐字跟离间、间杂、间谍，它是一个词啊。宿是隔夜，所以宿怨宿将都有跟隔夜有关系啊。好，拔是什么？拔是超过，所以海拔是超出海面。那超出里的出类拔萃、选拔都是把你滴溜起来，让你超过别人，是吧？横啊，横字当没有方向的，但横就是方向不定了，纵它的方向是顺的，这是顺的，这是不顺的。所以才华横溢的意思，它是形容一个人的很有才气，是吧？
哪处都冒柴气，啊，这叫才华横溢。那所以洪水横流就是那水不听使唤到处飞，到处流了，那就是水灾了。所以才华横溢有时候也不要太横溢了，就要成灾了，是吧？到满处都冒啊。好，很多的词啊都是从古汉语来的，我们没有古汉语知识，不懂得去读文献啊，都解决不了这些问题。好，问大家，救生和救死，你说救是一个动词，救生和救死的意思一样，你如果你不没有古汉语知识，你怎么能懂，是吧？救生怎么就等于救死呢？和我们看救在古汉语有止的意思，所以救火、救死、救亡是止住，让你这个灾难、让你这个火、让你这个亡止住啊。而救民救人呢是帮助，一个救字它有两个意思，所以它又能带两种不同的宾语。这个你要到了现代汉语里头你解释你就解释不了，人家问你为什么同样一个救后头各这个反义词它反而意思成了一样的呢？很多问题啊都有这个问题。好，下面我讲最后一个问题啊，我们稍微延长一点。文言文阅读它有一个根本目的，就是继承。那么我要说的一个很我在古汉语课里头，我想以后你们老师会不断重复这个题目，古代东西我们能不能继承。我们知道古代的东西它有很多是一种普遍人性，制度性的东西是难以继承的，但是普遍人性的东西是可以继承的。我随便举个孝顺的孝，孝子它本来是一种人性，就是去扶助跟自己有血缘关系的弱者，你人情啊里头他是弱者，你会去扶助他，这是一种人道主义人性，这一点我们是能继承的啊。但是这个孝它跟分封联系起来，它变成制度的东西以后，这我们就不能继承了，因为我们今天的制度是不一样的，是吧？因为以前的忠和孝它是连在一起的，因为它为这个最高统治者服务，今天我们这制度没有了，所以这个孝就没有了。但是孝这里面的那种人道主义那一部分，扶助弱小、重视亲情的这一部分，我们是可以讲，这是个普遍人性。所以你只有去读文献读得深了，你才能知道哪些东西从什么角度上你去继承它啊。所以应该用经过几千年润及下来的智慧来丰富自己，是吧？用圣人、智者、大师们的境界来提升自己，因此你去提高自己的感悟能力是非常的重要的，是吧？那么你在很多地方你都要知道，中国人特别注意的是要从语言里面出思想，它不是思想不是空的啊。好，我们看鸿门宴，沛公左司马曹无伤使人言于项羽，大家很容易就在现代汉语里面言语就是说话嘛，就告诉不是，这个言是主动去说。我们知道古汉语里面言字一定是主动说话，所以这个刘邦这个人他是很有心计的，可是项羽没有心计，所以项羽就会让刘邦逼得没办法了，他就说哎，此沛公左司马曹无伤言之，不然集合以自食，他主动来跟我说的呀，不然我怎么会来，我怎么会对你有所怀疑呢？一下就把这曹无伤给卖出去了啊，所以他没有心计，是吧？没有心计。然后刘邦会立诛杀曹无伤，马上就把曹无伤给杀了啊。这我们可以看一个字言啊，言，你看古汉语直言曰言论的语，天不言自高是主动说话，孔子下欲与之言，趋而避之不得与之言是主动说话，子不欲乱立怪神说我不回答这个问题啊。所以语是交谈，言是主动说话。好，这是一个曹无伤，两个里面一个言字，说明这个曹无伤是没有人去，他自己出于正义感，他就自己去主动说的啊。所以这样的一些古汉语的一些含义，我们要想知道不以成败论英雄，项羽是一个非常纯真的人，而刘邦是一个富有心计的人，但是刘邦胜项羽失败了。司马迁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思想，就是不以成败论英雄，他同情孔子，孔子什么官也没做，他给他弄一个世家啊。他对于项羽啊，他没有说项羽怎么怎么好，但是他一再的表示他这个人性的纯真的一面。
这些东西都要从词句里面出，你去瞎分析不行。所以古汉语从语言出发，去领会思想，产生形象，我们才能够真正的得到古代的历史、古代的思想、古代的文化的一些真谛啊，真谛。所以我想应该说，如果再给我一点时间，我还有的可说啊。但是呢，因为我们没有时间，好，我要告诉大家，古汉语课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课啊，很有意思的课。你不要把它学得很枯燥，你在学习的过程中间你会得到很多的东西，而且它也不是很难，因为它跟现代汉语是联系着的。好，那么我最后就祝大家这个课程学得好，有很大的进步。今天开始我们讲文选郑伯克的余烟。那么这个课的安排呢，在讲完了绪论以后，基本上我们可能是两篇文选，一篇一个通论。这个书呢是有六章的通论，那么每一个通论呢配两篇文选，大概是这么一个安排。还有整个的这个教学安排呢，这个学期是每一周四课时，下一学期是每一周两课时，所以下学期就比较细一点了。那么这一学期我们尽量的看看，要是能安排得过来呢，可能同论会多讲一点。我们先讲文选。那么文选是一个感性的材料，先从感性入手。对于郑伯克的余烟这个题目，大家看到以后有没有人觉得非常的熟悉？以前学过吗？没有学过，但是会在哪里见过？啊，有的人高中有。这个是《古文观止》的第一篇，《古文观止》把这个放在第一篇。那么它选自《左传》的隐公元年，《左传》是一个编年史，是这个孔子写的，按照这个鲁国的历史写的这个《春秋》这个书的一个扩充。那么《春秋》呢，是按照鲁国的国君的在位的先后来写的，所以它是十二个国君：尹、桓、庄、闵、奚、文、宣、成、襄、昭、定、安。大家看，这个选自隐公元年，鲁隐公，那么也就是他是在《春秋》这个书或者《左传》这个书的非常非常靠前的。所以如果是说你没有读过《古文观止》，如果你是读过《左传》，而你读书又是虎头蛇尾的话，也可能会读过这一段，因为它在很前头的地方。将来大家可以把这个《左传》的十二宫的你这个时间稍微记一下。如果是说我们说一个历史引《左传》或者引《春秋》的话，说这个是，比如说《左传》的哀公多少年，那么你知道这个是一个很默契的事情了。哀公那么是十二宫的最后了。如果我说这是桓公，那么就是春秋的比较靠前的。你根据它这个十二个宫，就是二百多年的历史，你就大概知道春秋的这个先后。这是孔子写的春秋。那么孔子写春秋呢，写的二百多年，十二个鲁国的国君的这个历史，写了18000字，非常的精炼。
所以他写这个我们书上的这个事情的时候，我们书上你看单纯从这个页面上看的话，你就教材的话，一页两页三页四页，有四页的这个，在春秋里边就郑伯克段于鄢六个字，这六个字写了整个的这一段左传的事情，所以他春秋写的很简单。那么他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手法，就是春秋笔法。对，春秋笔法，春秋笔法就是它暗含褒贬，从表面上我们看不出来。譬如说，就是这个“郑伯克段于鄢”这句话是孔子对于这个事情的一个记述，其实它没有过程了，它只是一个结果。“郑伯克段于鄢”就是郑伯把段打胜了，在鄢这个地方。表面看起来是这样，你翻译过来好像就这么一句话，但是里边它暗含了对于这两个人的一个褒贬和对于整个的历史事件的一个看法，所以春秋才会用1.8万字的这么一个很小量的东西去涵盖了一个200多年的历史，并且它含了孔子对他的评价。但这毕竟是太简单了，所以后来左丘明他写了一个春秋左氏传，春秋左氏传就是今天我们说的左传。左传多少字？18万。春秋是1.8万。所以这同样是历史，但大家把这个左传研究历史的人呢，会把左传当做一个史料，但是真的清楚的人他知道左传很多的东西是编出来的。特别是有人就专门指出来说，左传里面的这个语来语去，语来语去就是说他这个就是说两个人对话，因为左传非常这个有名的东西是写战争和写外交辞令，那么战争就会写这个左传写战争呢，它和别人又不是完全一样，它有很自己很明确的特点，就是它对战前的交代非常的多，非常非常的充分。打仗之前两个国家怎么去谋略，怎么去准备，它这个军队中发生了什么细微的事情，它会交代的非常的充分。那么在这个交代的过程中，实际上我们慢慢的能感受到说，这个战争如果打起来的话，哪一方会赢，哪一方会输，包括说一些做梦的东西，一些后来就是包括一些灵验的东西都会写进去，这是他写战争。可是这些东西其实我们知道，如果真的记历史，因为每个时候这个国君或者是一些重要的人物身边，他的事情会有人记下来，但是这些事情不会有人记的，他某年某月说了一个什么很细微的话或者很小的事情没有人记。可是在左传里边善于写战争，善于写外交辞令。外交辞令就是两个国家平常的交往的说的话，或者在战场上说的话。战场上因为也是有非常重要的一个外交。